说，我们陪胡大局长玩会儿，怎么样啊？好啊。怎么样，丽娜小姐？玩够了没有？够了。好，咱们现在就送她回姥姥家。我来。好。干什么？很简单呐，阻止你们杀人呐。人？他是人吗？他就是一条走狗。我只知道，在我的辖区之内，不能发生任何的刑事案件。更何况，
他还是我的局长。那郝道探长想怎么样呢？大路朝天，各走一边。至于你们是什么人、什么目的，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。我只是让你们把人留下。那我们要是不答应呢？哟，这位漂亮的小姐，火气挺大呀。你这么说话，好像不大礼貌吧？ 那我就让他来跟你说话。哟，脸变得够快的，你怎么一抹脸就成母夜叉？你别，千万别轻举妄动。雨婷呀，最好是往两边看看。 如果二位不想被打成筛子，还是听我的话。俗话说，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今后二位只要不在我的辖区之内杀人，就跟我没关系。听懂了吗？好，就给郝探长这个面子。谢谢。 让这个狗杂种再多活两天，我们走。走？不走？凭什么走？听话啊！这条狗命迟早都是咱们的。这就对了嘛！说文化点儿，那叫识时务者为俊杰；说粗俗点儿，叫好汉不吃眼前亏。反正你们都是赚的，弟兄们，闪条路！ 让二位过去。是。走。二位回见，一路走好。都别愣着了，赶紧把局长带人送医院去。是。